盐城是中邪了吗？去趟省会南京，高铁线路竟然绕成了2个直角，为什么会这样？是因为盐城人长得比较帅气吗？这是盐城附近的高铁分布图，你要想去南京，只能是沿着徐盐高铁西进，到共兴线路所，借由宁盐联络线驶上廉政客庄南下镇江，再经过沪宁城际铁路去往南京。所以短短200公里的直线距离，动车组硬是跑出了2个多小时，一路欣赏苏北的美景，真是有福了。那盐城还有没有救呢？我在江苏高铁规划视频里讲过，“14·5”期间会建设盐城到宜兴的盐宜高铁，在江阴站会和沪宁沿江高铁互通，全程仅360公里，盐城将实现1个半小时直达南京。等等，想不想要更快的？建设中的宁淮城际铁路会在淮安黄楼线路所设置黄楼站，与徐盐高铁淮安至盐城段对接，这样等26年建好，盐城就可以走这条高铁线路去南京，全程310公里，盐城和南京间将实现1小时20分钟直达。看吧，2种方案都能解决盐城去南京绕成2个直角的问题。关注的哥，我主页盐城被3个都市圈抛弃的故事更有意思。